小朋友一起来边玩边学吧。过新年，灯灯锵，灯灯锵，贴春联，放鞭炮，舞龙舞狮真热闹。新春拜年好运到，恭喜发财生。传说有一只叫做年的怪兽，它的外表像只大狮子，头上还长了尖尖的角，吼叫声非常响亮。更可怕的是，在每年的最后一天，不给糖就捣蛋，要糖时先站在门口等待，不能随便进屋打扰别人哦。听一听，这是什么声音？找出它在哪里。没错哦，继续加油，请找一找。在哪里？答对了，好棒！圣诞节，圣诞节。